政府昨天在颁布加限令，士拉央地区共两个地点加强行管措施。国人近来光是听到士拉央这个名字，就联想到外籍客工以及新冠病毒。那事实上，外籍客工是首都士拉央批发市场的主要劳动力。雇主依循吉隆坡市政局发出的指示，陆续帮外籍雇员安排新冠病毒检测，好让客工继续开工。但加限令处处掣肘，批发工市的客流量已不复以往。士拉央批发工市封闭五天后，星期五重新开业，非常时期新规矩出台，小贩商开业时期困难重重，无所适从。特别是承担起批发工市八成劳动力的外籍客工大军，需要手握健康报告才可以到批发工市开工。小贩商雇主这几天忙着安排雇员进行新冠病毒体检。没有去做 COVID test， 不可以做工啊。下面我替我们讲开业很辛苦啊，早早他讲外劳有本命都不可以进来，我们就不用帮他做 COVID test 哦。过后他讲可以，就快快去帮我们的印尼啊、孟加拉啊那种有准证的，我们快快带他去验。吉隆坡蔬菜批发商工会会长黄进发坦言，3月18号落实行管令后，公司的人流量已经锐减50%。如今加限令一出，客流量猛挫90%，不少菜贩索性暂时观望不开档，超过一半的档主休业。最近啊，他太多限制了，单位是限制人数，就是一个单位下午的4个，晚上的4个，变成很难全部出来开档。我们这里也有确诊的人数在增加中，蔬菜啊也来的很少，就算有开档啊，就是那个伙计啊也不够，上菜下菜我们全部是靠外劳的，所以肯定会受影响啊，那个价钱也会提高了一点。顾客就是他们要验了那个验身报告才可以进巴萨，变成顾客有些还没有验的又不敢来，你怕来到又不可以进。如果我入巴沙买鱼都没人开呀、啊，就得几档开呀、啊，没人开呀、啊，怎么好啊？是的，相较于蔬果，海产对保鲜的要求很高。临近开斋节，民众对渔产的要求更高，但鱼贩不敢下新的订单，只会售出现有的库存。因素啊，全部啊，不要进来我们这个士拉央大巴萨，因为没有那些推工来下货，外劳来下货。我看了、啊、今天早上他们是全部来出三个星期天剩下的货的，新的鱼只有一般档一两档这样子来不了的。货源受阻，客流量锐减，小贩商都理解，这是全国新常态下必须面对的既定事实。与其守着档口，更多人想办法开辟新的生意模式，将蔬果转向网上销售，或是将滞销蔬果用作慈善，用另一种方法向民众提供新鲜粮食。马新社电视张以柔采访报道。